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8月30日，这是今天第三场读报点评节目。历朝历代的统治者，在国内矛盾尖锐的情况下啊，就开始想各种办法欺骗老百姓，这个转移社会的矛盾呢，也就对外可能打仗。越是经济形势不好的时候，越可能发生战争啊。每一个朝代都是这样啊。这个，所以这个习近平现在也是这样。习近平为了转移国内矛盾的视线，因为他干了10多年了，原本应该下去哈，但他不下，他发动了一场不流血的军事政变，把胡锦涛扭送出20大会场了，强行把各个权力都拿到自己手里了，这是非法啊！这个胡作非为了10多年了，把中国老百姓折腾得很苦，即将爆发一场革命，他害怕呀，怎么办？就鼓动了这个中国和日本之间的矛盾，不光是日本，还有美国等7大工业国啊，这个都和中国对峙，尤其是日本。这一次他在和菲律宾角斗的过程当中啊，角力的过程当中失败了，第一轮是失败的啊，但是事儿也并没有完呢。今天我看到万维网有一篇文章讲到局势升级，这场战争一触即发。讲的就是和菲律宾的事儿，但眼下我们先来谈谈日本啊。这个美国之音今天发表了一题是日本为核废水排放投下了700日元公关费，中国官媒通过旗下的账号发布虚假消息，他为了欺骗国内老百姓啊，就散布了一个谣言，说是日本呢就为了遮掩自己这个排污，搞的公关费就是700亿日元呢。我们来看看美国之音怎么报道的哈，因为这些消息中国国内老百姓看不到。一条关于日本排放核废水的虚假信息，过去几天在中国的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该消息讲日本为福岛核电站核废水排放投入了700日元的公关费用，控制负面的舆论呢。说过去一周以来，在官方助推下，由核废水排放引发的反日情绪在全国各地民间飞涨，老百姓让他一忽悠找不到北呀！给大家看看推特上小视频，开始鼓动小学生啊杀日本人，一看这个场面很令人震撼啊！大家看一看，推特上面一看，小学生拿着枪，啊，小学生们开在解放军指导下准备打仗，啊，小学生拿刺刀刺这个日本穿日本军服的草稻人，这里目的是什么？就是为了激起民族仇恨。原本是人民群众对他不满，是吧？问责应该让他下台，他干这10年，你还搞出这些名堂，这个新冠治理，啊，他是打击李文亮的言论，把李文亮整成了一个造谣分子。这才几天的事儿，搞的是全世界700万人死亡，然后就"一带一路"，你看现在着手霸着老百姓这么苦。现在就是灾后重建都没钱，他又跑到非洲就给了140亿美元，你想这多少钱？还有这个雄安新区，就是据说是1兆啊，挥霍了1兆，还有更多的，就在他统治下民怨沸腾，他就开始忽悠什么中国人反日本。你看，他就讲这个，就抓住了这个日本排放废水的信息这事儿。他说呢，日本花了700亿啊，组织虚假公关，目的什么呢？目的是遮掩这个真相。其实什么？其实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他这个排放啊，经过联合国批准了，这个都有指标啊。媒体上都有报道。这篇文章讲，最初发布这一消息，这一事实不符的信息，看似是一个有影响力的个人微博账号。然而，过去的官方资料显示呢，该账号背后其实是中国最大的媒体中央电视台，就中央电视台就在李树林他们这人控制下呀，现在就是，开始散布一些假消息。他为什么现在开始电视台抓人，就把过去胡温时代、江泽民时代重用人全抓起来，包括大连电视台节目人于洋，于洋是江泽民的时代播起来那个年代，那胡温的年代都一直在电视屏幕上。当然，它是小城市了哈，这就说明它在整肃这个宣传系统啊。这篇文章讲说是该资金也并非公关预算，
他说这个这里讲的就是中共造谣讲的，说最初发布这张图表和相关指控的微博账号叫"预言谈帖"。他说这一消息来自日本广播协会的 NHK。说不过呢，日本广播协会的原报道和相关英文报道内容都显示，700亿日元的费用只是日本外务省为下一届，为下一财政年提出的预算的一部分，并不是已经使用的资金，而这个资金也不是公关预算，而是预言天坛的贴。这个贴文中所称的用来处理核污水的负面消息，日本时事通讯社报道讲呢，这700亿将被用来应对来自中国和俄罗斯的虚假信息。你看，他正好这个颠倒了，是吧？人是日本呢投入这个钱是什么？要解决现在虚假信息的问题，因为中国现在有宣传部嘛，宣传部每天都在撒谎，编造了很多谎言呢。他说，报道称外务省希望通过这笔预算，这是个预算还没用了，来干什么？完善政府通过人工智能分析国际形势的能力。预算的部分也被用来反制北京对核废水排放的批评，但报道没有指明具体的金额啊。这篇文章讲啊，福岛第一核电站是在2011年的3月11号大地震和随后的巨大海啸中被摧毁，周围环境受到污染破坏。今年7月份，日本呢经过处理的核废水排放计划获得联合国系统，联合国系统当中有一个机构叫国际原子能机构，它得批准了，说是国际原子能机构讲啊，福岛核电站内的废水处理符合标准，对人类环境带来放射性的影响忽略不计，根本没什么影响啊。中共就抓住这些事儿，他这一批准被批。这一批准被宣布以后，引来了中国的不断批评。在一向管理严格的互联网上，有关排放废水的虚假信息广泛的传播，没有受到审查和删除。这就是中共背后操控，他又用这个东西来吸引中国老百姓傻。你们看完恨日本，别恨我啊！否则的话，你往内部要没事就开始讲为什么不习近平不下台，给中国搞成这个样子，是吧？这样不好不是吗？他狡猾。说是700亿日元公关费用的虚假信息，进一步助长了中国社交媒体的反日情绪，老百姓傻，有仇恨转向日本了，为核废水排放辩护或是科普的声音被民族主义网民的指控收了日本的钱，这次给日本洗地的所有博士都应该被标记下来，博主、政治的磊哥，就中国小粉猴们傻的相信了，就发一些文章点赞。点赞超过1500次，点赞的微博中写道："只要你支持日本排放核污水，就是汉奸，你是大概率收了，就是荡秋千，就是意思你收了日本的人钱。"你看，就开始搞这个名堂了。我看很多这个网络上都有很多信息，这样信息啊，他说最初发布700亿日元公关费的微博账号叫"预言谈帖"，他是中央电视台的，他说。有超过250万粉丝，这一账号来自资深这个财经记者，位置在北京，性别是女的。她的微信公众号简介里只是简单的写了，就是简单来逻辑看复杂世界，分类为个人账号，注册在2019年。但看这位，看似个人记者，却常常像官方一样发表重要的政治、外交新闻，并提供分析和评论。那这一定是政府。花钱养的记者和编辑，中共国内你谁敢自己发东西？你要发东西批评政府呢，国宝第二天就检查你了，是不是啊？你看我是06年释放的吧，那个时候就不行，咱在网络上就没敢发什么大的消息啊，就是有时候在那博客上简单讲两句，那国宝警察都要找你谈啊。这篇文章讲说，网络上一些来自中国官方的文章显示，这个预言谈帖呢。它是中央电视台在自媒体时代为了强化宣传确立的，就电视台可能找一个人，你搞一个，你就说你是你个人，然后我这个消息是组织上审查。完了，这篇文章讲，他说"预言谈帖2020年底对中国驻美使馆公使井泉恭进行采访，专访内容被中国驻美大使馆发布在网站上。"这篇文章将"预言谈帖"称为中央电视台。中央新闻媒体，
中央电视台的新闻媒体，你看它是官方的啊，说是豫园谈天也在央视的网站上拥有自己的页面，这么一个东西。说一篇2018年的微信文章，给出了豫园谈天的许多更多背景，在这篇由中国新闻出版广电报发布的文章里，时任中央电视台副台长孙宇胜在谈到总台在媒体融合发展上成绩时，指出他们培育央视快评、国际锐评、豫园谈天等评论、言论和自媒体品牌，作为什么呢？融媒体手段创新主题宣传的体现。他承认的是他的。孙宇胜后来不就接管，好像是接管凤凰卫视，就他吧，是吧？说虽然这个豫园谈天几乎啊不提及自己的真实身份和背景，但这个账号从一开始就给出了自己和央视有关一点的暗语，在位于北京的中央广播电视塔对面坐落了一个湖，湖的名字叫豫园谈，原来半天就是中央电视台的啊，他讲的戳穿了这个谎言哈。我们再来看看另一条消息啊，也就是中共这国内啊，他经常撒谎，不仅官媒撒谎，当官的话撒谎。你看习近平本身就是个大骗子，你看习近平现在每天讲的话和他做的正好相反，他讲的全过程民主，你看他对那个李文忠，这个王全章啊，王全章是709律师嘛，维权律师，判刑释放以后他监控李文忠到这个他的家乡去办理这个个人护照，他不给办，这不人践踏法律吗？你看习近平讲的可好听，讲人话不办人事啊，好话说尽，坏事做绝，就是文化大革命讲这个词儿挺适合他的，对的。当时批刘少奇、批林彪不就讲说林彪好事坏事，好事说话，好话说尽，坏劲做绝。你看习近平现在每天讲的和他做的是一回事儿，他讲的什么包容开放，他哪条开放了？互联网都不开放，你现在回国内，你能像这段一点击就看这个美国之音、BBC、万维网、什么文学城能看吗？看不了。咱们在这儿呢，一打开新华社，你看我每天看新华社、人民日报，我都可以看的。他为什么不能把他讲的话落实到行动上？要落实到行动上，他马上就垮台。老百姓一看就是大忽悠、大骗，就是骗子、骗子党啊！尤其骗子党啊，就是都是骗子。所以说呢，他下边的官员也骗他。我们来看看凤凰网一条消息。事关52条人命，为什么还敢谎报瞒报啊？这是凤凰网刚刚发表的，就是8月21号凌晨，四川凉山州。大家知道昨天已经处理2起安全事故，一个是河南，是内蒙。他为什么处理这两个地区？打击这个李克强的嫡系胡春华嫡系，对不对？也不是公正处理这个问题啊。你看这个安全事故一起连着一起，这不是李克强的问题，也不是胡春华的，是共产党的问题。就这个骗子党搞就是套东西，他不敢正事儿。说8月21号凌晨又发生一起四川凉山州金阳县强降雨突发山洪，只要一降雨就出山洪。你看这里很少，为什么？这里的建设呢，到桥梁、道路、基础设施、货真价实的，都靠法治。你不敢贪占，你没有条件贪占，你来就是这里你就知道。你看这些工程，咱就拿建的房子吧，对不对？这个咱自己也买个小房子，你去看看那个房子档案，不管什么房子啊，什么时候建的，谁建的，安全员是谁，信息非常完整，全在档案里边，你根本跑不掉。你每一个细节都是每一个，不管怎么倒房子，第一是原就是原配第一次买的房子是你的房子，对吧？第二是谁，二手、三手、四手，清清楚楚记录在案，谁敢造假？他不能造假，你造假的。这是法治直接陈述，因为这个人的小孩从小就在这学习这个基督教宗教啊，就有信仰，人也不作恶，诚实做事。你看这里小孩，你接触接触，你叫你造假，人也不能造假，人不可能说假话，说假话干嘛？用不着说假话呀。18岁以前什么都有，65岁以后什么都有，也犯不上去说假，是吧？骗别人，诚实的社会啊。那当然，个别也有，不是说完全好，也有坏人啊。那是另一个议题了。要讲这个四川凉山州就发生这个事儿，它怎么回事啊？它就建成了一个高速公路，在这个高速公路的有个工地，啊，就出现事儿了。结果呢，
说这个事儿是怎么出现的？就是，安全事故吧，平常不负责任呗。你想这些人都是吃吃喝喝，天天学习习思想，能骗了上级，他就能当官，他管这闲事他不可能的，对不对？这里就没有这些事儿。这里你看那个道路修公路的时候，一个小的工程啊，前后都是警车，怕别人走了发生安全事故啊，都警察在保护着哈，拉一条线呢，绕着走啊。这篇文章讲啊，他说呢，8月30号上午，四川省人民政府在晋阳县召开821山洪重大灾害失联调查处置的新闻发布会。原来这个灾害呢，有多少人出事？21人，149人脱险，4人遇难，48人失联。当地媒体报道讲，他说工地共有85个人，截至21号13点半。成功搜救了79人，6人正在搜救，就每一次都这样不负责任。等到一出事，都在表演到现场，假装救，佐助罢黜不就是吗？老百姓有灾难，他就泄洪都不告诉，等淹死人了，完了还在表演。你看那个让人披露的，是不是？服装都是假的，给放到中央电视台骗老百姓，就是骗子党，大小骗子遍地。最大的骗就西平本身，下边是31个省自治区，到处都是这些东西，下级骗上级，互相骗他们啊。他说呢，根据天气预报和暴雨的预警啊，防汛应急部门对沿江高速公路进行多次预警调度，但相关人员未按及时组织人员转移避险，并在事后谎报。瞒报死亡失联人数，涉及人事制度性质恶劣，近年罕见。说老百姓很愤怒，4人遇难，48人失联，这52条鲜活的生命，岂能一瞒了之？讲的确实对，可是谁瞒？西平是最大的瞒，你西平哪一次不瞒？新冠来临了，这个武汉，你就想想，不就瞒报了吗？死了多少人？现在谁能讲清楚？还有这次新冠流行。每一次都骗，他本人就骗，底下人能不骗吗？是不是啊？说发布会通报沿江高速公路这个标段项目啊，也就是 GNE，就是高速公路这个项目，还有劳务公司刘某等人涉嫌不报瞒报，被公安机关抓了。每一次都是抓，出了事抓几个小倒霉蛋儿、替死鬼，不追究习近平的责任，就责任就在他。为什么？一党执政造成。没有反对党，你看中共国现在就关键是什么政党问题。我来加拿大10多年了哈，我深深体会到，这里之所以相对来讲公平，也不是说没有坏事，我要讲肯定有问题，整体来讲好得多。他为什么这里就少呢？比较公平，就是民主和法治，就当官人民群众选的，有这个反对党。你像这一次特鲁多干得不好哈，这个应该批评批评。最近这个经济形势是非常恶劣，啊。他自己完了和他老婆俩分居了，搞得舆论沸沸扬扬，应该下台了。他现在是自由党啊，应该保守党得上来。他有反对党就不怕。另外咱们批评他也不用担心他抓咱，这里也没有国宝，是不是啊？这里不归王晓红领导，这里的警察是什么？鼓励你批评，只要你符合宪法的、符合法律，警察保护你啊。你抗议的警察站在后边，怕你摔倒了，别太激动了啊。牌子举得高一点，但你别太激动摔倒了。警察是管你摔倒的事儿，不是要迫害你，对吧？和中国不一样。这疯狂网都是大忽悠。他说，近些年来，凡是瞒报、谎报的相关责任人，事后均受到党纪国法的严惩。但是谁惩习近平？谁惩罚共产党？就在这里说，老子才是党。说山西省啊，晋城县京城矿业07年到22年之间。至少瞒报了17名矿工死亡。今年6月，辽宁阜新红林煤矿发生事故，造成7死7伤，后来也瞒报。因为什么？他这权力是上级给的，那么他这权力就得骗，能骗出来，他就骗上级。你要如果是一个民主法治的国家的话，你骗不了，因为媒体就报道，你怎么骗？这里你谁敢报？报了他抓你啊，对不对？你不要看小官僚，小官僚也能指挥小的报纸、小的。派出所、公安局，他照样抓，是不是？这是政治体制问题啊。他这就讲到，这几起事故，啊，他这就批评，说是要举一反三，反三，从法律和制度层面对症下药。制度是怎么下药？
你抓谁？共产党就是还是共产党管，是吧？指这一伙人抓那伙人，就像昨天公布的大张旗鼓的公布河南这个内蒙古的腐败这个安全事故。那别的省，你福建省少吗？浙江少，你为什么不报？原来那是习近平的老巢，对不对？这不都是这样吗？所以不公平啊！这里不一样，这里是这个民选，我估计这一届搞不好特鲁多就要下台，你干得不好。那穷嘚瑟生是不是？没什么本事，没什么本事下去，到院里拔草似的，就是回归普通老百姓。这里当官只要一退下来，又啥也不是了，就和我左邻右舍这个老外的老头老太太一样，见你点头哈腰的是吧？也没谁给你送礼，没谁搭理你，是不是？为什么？靠选票是选民，你得巴结选民才能选你，是吧？你现在一看，快到选举的时候。这里议员就开始敲门了，家家户户来呀！我是你这个区的议员，我叫什么什么什么名，啊，你那个这争取能选我，没有叫让他们进门的。我看这老百姓没有让他们进门，就在门口站着啊。他手里拿个材料给你啊，就我是什么什么选民啊，好好好，放着。还有的门都不开，你就放信箱，一个不搭理你。为什么？我选你，我是爷爷。我是爹，你是儿，是孙的，是吧？中国正好相反，中国是什么？当官是爷爷，所有当官都牛，啊，所以一级骗一级啊，一直骗到党中央，骗到习近平，他们就互相骗啊。我们来看看另一篇文章啊，现在网上也是这个人们都很关注的，就关于这个和菲律宾的关系问题哈，因为大家都知道菲律宾上一次啊已经发生了这样一场冲突了啊，是吧？这一场冲突。差点造成什么那个战争爆发呀？但是和菲律宾的矛盾并没有完全结束，只是隐藏下来啊。所以万威网一篇文章讲，局势升级，这场战争一触即发。说北京当局在南中国海正与菲律宾展开对抗，专家认为呢，中菲关系紧张，战争随时可能爆发。习近平在这看，国内这个矛盾我能不能镇压下去？镇压下去我就不打仗了，镇压不下去了，打仗没有办法了，是吧？他说，据报道，中国与菲律宾冲突的中心是一艘沉船。菲律宾在99年把海军运输舰叫马德雷山，外号搁浅在仁爱礁，就他整个破船，啪放到那个岛上，那个小岛上，这不正因为是他的吗？那个岛上完得有驻军呢，就是破船上有几个官兵，现在这次就给他们送吃的用的，总共拿水泡来吃，就发生矛盾了。他讲这个事儿啊，他说。这场冲突已经酝酿了数十年了，但世界上其他国家基本上没有注意到这冲突，这是个小小破岛吧，对不对？说是菲律宾最亲密的盟友之一美国，越来越多的参与其中。现在美国也找他的茬，找中共的茬，支持菲律宾啊。说中国问题专家卡耐基国际事务的高级研究员叫亚历山大·格尔拉赫，他认为。这场危机足以演变成一场武装冲突。现在我要告诉你们，你不论在台湾发生了问题，还是菲律宾，还是朝鲜半岛，还是中印边境，还是台湾，美国肯定参与。美国现在也是求战心切，美国经济形势也不是太好，是吧？而且美国知道习近平不会下台，不会下台，一定会挑起战争。美国做好准备了啊，晚打还不如早打，因为你等越往后。中国越发展起来更难对付，所以美国先铁了心要打仗，那么何况世界经济形势都不好，都想转移视线，是吧？统治者不都这样吗？他说，与菲律宾的战争可能随时爆发，因为习近平在追求该地区置于中国控制之下的既定目标，就习近平的野心还是挺大。他说，北京有时候对菲律宾海岸警卫的使用武力，越来越考验美国的耐心。如果美国不管的话，日本、菲律宾、台湾这些小国家不都跑了吗？对不对？所以他也必须得也打。是南中国海南沙群岛位于南中国海，北京几乎完全将它视为自己领土的一部分。中国不讲九段线吗？啊，都是他的。但台湾、马来西亚、越南、文莱、菲律宾也宣示自己部分或全部的拥有主权，因为那个海的问题。岛屿的问题很复杂啊，我讲不清楚。虽然我是学历史的，但是我看到
那个历史书里讲，有的时候随这个国家，又随那个国家，就看谁的拳头大，是不是啊？所以2016年呢，海洋国际仲裁法庭驳回了中国的主张，但北京至今无视这个判决，不理，因为他拳头大，什么法不法院？你看普京不就牛吗？说国际法庭还给我列为罪犯，你们抬头看天空的核弹来不来？那个没点没衣服不得吓唬那些法官、检察官是吧？非常狂妄哈。说争议的焦点不是这些岛的本身，这些岛没有人居住，而且大都不适合生存，你就在岛上没法生活。但该地区有丰富的渔场，再一个它是交通要道啊，有军事价值，还发现了大量的石油、天然气储藏。最重要的时候是什么呢？最重要的是，谁控制南海，谁就控制世界上就是黄金水道、贸易路线。你做生意怎么能走啊？全球1/3的集装箱通过这条全球经济的大动脉来运输啊，所以大家在这个问题角力啊，这个事儿也随时可能开打。比如说上一场中共认输了，对不对？先是口炮变水炮，后来菲律宾在澳大利亚的这个支持下，美国更是支持，是吧？美国侦察机天天看着，说你去再去一趟，给这个补给船送东西。你看他在干，敢不敢用水炮？用水炮就开干。美国在天空瞪大眼睛看着，习近平一看，算了，别再斗气了，马上说。本着人道主义的考虑，我们决定同意他去给送这个送温暖，送补给，是不是啊？这个事不就败下阵了？败下阵以后，老拜登一看，哎，习近平行，给我面子，这样吧，咱给他台阶下。雷蒙多撒腿就跑来了，是吧？这两大国的角力啊，可见矛盾很深，但是呢，形势随时可能发生逆转的，说明习近平想，哥们儿这次先这个。软了吧唧假装一下，下一步就准备开干，是不是啊？说战争随时可能爆发。好，谢谢，再见。